喜欢和你望着星空，一起的想想过去，想现在，想未来会怎样。是否我可以大声地为你歌唱，喜欢你的爱给我的胆量。喜欢放你在心上每天想象，喜欢生活就这样，就算有点倔强。喜欢我们的日子里有一点脏，喜欢我们的爱不用思量。제가봤을때는유리할게없습니다왜매번유리하려고만해요내가하는일자체가우리관계에불리하니까요그래도내가같이가고싶다는요都安排好了你放心吧明天晚上的飞机那软纸呢？我还没有想好怎么跟他说呢。阿芷，这段独白啊。软纸，软纸。啊，我在。怎么心不在焉的？我说，你手头那份独白要重新配一下，具体情绪参考这一段，还要往下压一点。嗯。好。那配完之后从明天开始就可以正式给原来是花南茶配音了。好。怎么搞的你很不在状态啊。哎我知道了。是不是担心完不成100万粉丝的目标哎不用怕我告诉你。车到山前必有路严哥我看好你啊。各位，鉴于大家都很辛苦了最近，那么为了迎接明天更好的挑战，所以严哥我决定，今晚老地方。太棒了，当兵来了，不要跟我抢。耶，太棒了。我说两句啊，为了预祝咱们原来是花南茶配音工作圆满成功，顺顺利利，干杯！大家玩得尽兴些，今晚我请客。七尊最帅，感谢七尊，七尊最帅，七尊最帅，感谢七尊，感谢七尊最帅，感谢七尊，耶！哇！他这是怎么了？不是从来都不参加这种聚会的吗？傻子。跟我一起唱一首吧哇情歌对唱啊如玉弟弟好会聊啊是啊是啊好羡慕啊哎呦我娘的心花怒放了啊不好意思啊点错了啊齐总您唱什么歌我帮你点呗我给您点一个谢谢我不会唱齐总来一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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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首齐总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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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首。好像又是一个美的梦境，在某个时刻又遇见你，是不经意的邂逅，还是命运冥冥之中和你靠近？我们的相遇就像命中注定，我望着夜空的繁星，许下的每个心愿是为你，让我能够把你拥入怀里。我们的梦在唱歌呢，大婶你这样可不行，大家都是同事了，公司团建都不来。大婶，你还记得我跟你说过的那个声线很像你的朋友吗？嗯，怎么了？不会也只是声音像而已，怎么可能是他？这首歌你一定要跟我唱，霞姐，来吧。你放开我齐战，你到底想怎么样？齐战，你拉我出来到底干什么？我再不拉你出来，你就和别人在里面唱情歌了。你答应我的事情你都忘了吗？答应我以后的情歌合唱只能和我唱。你说过的每一句话每个字我都记得清清楚楚，尤其是你跟林诗洛说的那些。软软，当年的事情不是你想的那个样子的。软纸，将缘分的花灌溉。遇见你我相信了命运的安排，一切都是因为爱。